然后说有抵触，而且我都看不到，都没办法抄笔记。你可以坐前面啊。往右就往右，往左就往左。对啊，刚好又是一些，对，那个学员到底要不要看好？Sorry。我给你面子啊，对，讲出你的真心话。少了好多啊！晚一点。会考都会晚一点。都学督导。还有谁？无名。龙龙跟那个谁啊？对啊。家里手忘了他的手，他还拿天使，是我的助教。真的，马上心里。我们大概再等5分钟就正式开始。放在你们家楼上。放在家里。那个心旷神怡的怡，就是家是家里的家。可是张希之前是他，最好是，学生都说我姓金李凤。哎，都有他，哎，生活来试啊，不要会有糖的来试啊。确定他今天昨天是1桶没糖，今天是2桶哎。对啊。拿杯子来试啊！这一个跟这个都会上，2个都一样吗？2个都一样，也这样。没有多少个，你现在要进吗？还是这一个？张希来他们也会外加哎，真的吗？好，麻烦你，谢谢你。没有。都没糖吗？这么棒！我觉得还是要有一点。不要，我会腻。你会腻。对。右边是。基本上关了。对呀。它只能开或关的。其实可以把网，你没有办法往上吸啊，就是有那种倒转面。那学长说血滴子在头上，管它怎么往上吸，还是血滴子啊？是我的问题吗？对，因为昨天老师有说，其实，在教室真的危险。在教室真的比较危险。哎，才刚领哎，还没有说资深柔民哎，要领久一点。至少要7年吧。7年才够本的。对呀。哎，像5年，还可以，对，还可以领一些回来。只有那个不用定，那个文龙哥那个。
我去查查。谁还没有拿到讲义的？督导还没有拿到吗？还有谁？好，那我们正式开始上课了哈。你们手上拿到那本讲义，是我早期本来要写的一本书，但后来因为它还不够完整，所以我就一直都没有出书。但它所写的内容都会比较偏向于引导员的培训，包括室内的所有的一些比较热门的活动。所以如果那本书你大概研读熟悉的时候，你可以获得内功心法的部分。可是我们的绳索部分呢，那就绳索的部分目前台湾大概出了2到3本书，但是还写的不够完全，是因为有很多的 know-how 其实都没有办法在里面写清楚，是因为那个实务的一个经验。但是这本讲义它可以做一个参考。然后昨天可能我讲得太激动了，还有我也要跟大家说抱歉的是，我昨天有讲到脏话，很抱歉啊、有讲到那个我被欺骗，然后我被老板开除的那件事，因为我的助理有跟我讲说，老师你有讲到他奶奶的这样的，所以很抱歉啊。身为一个引导员，所有的语言应该要尽量用正面的，当然那个情绪的过程当中也许我会稍微说一下，这是很抱歉的。然后昨天晚上我女朋友跟我讲说，哎呦，你今天说话怎么变得这么温柔了？我就说可能是因为声音，你想想超1天的声音，那个声音其实耗损的是很严重。那未来各位我要说的是，引导员其实在课程里面讲的话其实是最少的，那才是一个好的引导员。那是因为我们今天是师资班的课程，所以我讲的会比较多，会比较偏向于指导性的一个引导员。那未来在户外高低空的时候，那是我很难想象的，是因为这里有很多高低低的女生。可是各位你想想看，在那个户外你要被太阳晒一整天，那个是很可怕的一件事情。你可能1天就被晒黑了，你可能要花5年的时间才能够把它美白回来。他们都很习惯很可怕的一件事哦。他们都很习惯。对啊。他们会有春姑型的造型。我们以前在户外操作那样的活动的时候，其实是被要求连墨镜都不能够戴，然后那个宽檐的帽子都不能够戴，顶多戴那个我们能像的那种便帽。对，所以那个因为为什么连墨镜都不能够戴，甚至连手套都不能够戴？那是因为我们被要求是，你戴着墨镜会有视差，所以你跟着上面的人对话，上面人在跟你对话的过程当中，他看不到你的眼睛，那个是不够真诚的。你如果是戴着墨镜跟你的学生在那里对话的时候，当然学生也感受不到你的真诚，所以我们是不能够被要求戴这个墨镜的。然后接着那宽檐的帽子也是。所以，当然有些的引导员他在户外操作，他包的像一个采风人一样，那个跟学生的互动来讲，他就缺少了那个亲密感啊。手套也是一样，因为你有了手套，那个抓的部分来讲是跟你的实际的握是有落差的。然后其次那本讲义就是目前暂时各位用不上，所以你未来上完课以后再去研读，其实都可以的。你只要在课程里面听我的一个说明，大致上就很 OK 的。昨天我们有讲到那个齐眉棍，对不对？最后一堂课讲到齐眉棍。齐眉棍在第一种的状况，它是放在破冰。所谓的破冰，就是要破除个人在学习态度上面的自我框架。他会认为说，这门课不就是游戏吗？游戏就不需要那么认真。那游戏不一定会带给我很高的一个学习性质，所以破冰通常是要打破他自我的成见，提高他的学习意愿。
所以很多人来到这里这个场合，很多人他是被强迫来的，是心不甘情不愿的，甚至他认为说这门课好像没有什么，可是一看到那个棍子下不来的时候，他会觉得很奇怪，很特别，可是又却能够在那个棍子过程当中学习到他以前所没有的学习经验。当他有这样的感觉的时候，他就会把他的学习心思放在这一堂课，那个叫破冰。那破冰的游戏有很多，我昨天有提到齐眉棍，它可以是破冰的游戏，它也可以是放在课程中间。当然，放在课程中间跟课程的结尾会不一样。其次，团队的发展的阶段也会不一样。例如昨天你们14个人完全没有参与过的，那个会放在团队形成期的时候非常明显。所谓的团队形成期，就是所有成员都是新的，没有接触过这一门的课，或者是我们是参与一个专案型团队，从各单位抽调的人来到这里，为了准备执行一个专案，那用那样的一个方式来进行的时候，他们很快的可以融入在一起，发掘到问题，解决问题。当然也会有第二种的选项，就是有部分的人操作过这个形同有一半的人是资深的人，有一半的人是之前的人，两边不同的人的时候，那就会有不一样的感觉。或者是一半的人是资深的，一半人是刚进来的新人，完全无法融入这个团队的。当他们融入这个团队的时候，他们是完全没有声音的，只剩下前面那些学长姐或者是比较资深的人，他会用教导型的方式，所以你看的对比很明显。可是我们一定要打破，让这一群的新进人员，他可以尽快的融入，这是变化的一个部分。其次，游戏跟游戏要衔接，每一个游戏它都不是片段的，所以衔接的过程来讲，你必须要是很行云流水，让他感受不到衔接的一个效益。昨天最后一堂课是讲齐眉棍，齐眉棍的用意是讲知易行难，知易行难。你看起来很简单，可是做起来很困难。那下一个活动呢？下一个活动叫铁钉。来，我再问一次，来操作过铁钉的请举手。操作过，只有一位。好，那这个活动麻烦各位我们要围一个圆圈，围一个圆圈，就等于说大致上这两排往这里围。然后后面的两排往旁边围，然后这两排往这边围，尽量中间空出来，可以吗？好，麻烦快我一下，好。那个是没有人的椅子吗？待会来。没地方放啊。对啊，待会。铁钉这个活动，我1997年去的时候，我被它感动到，所以这个活动后来在台湾其实产生很大的一个效应。那也因为这个活动，曾经我帮康康还有吴宗宪的节目有上过，他有在电视上有上过这门课，所以有很多的学生其实知道这一门课，可是他不一定能够了解这门课的内涵。我要教的就是这门课的内涵。这门课其实还蛮简单的，可是它在衔接齐眉棍的时候，它就有不一样的效益。齐眉棍我刚才有讲到是知易行难，可是这个却是知难行易，完全颠倒过来。所以
你在情境塑造的过程当中呢，就要衔接前面一个游戏的青梅棍。问所有的学员说，刚才那个青梅棍，我说很困难的时候，各位，你认为它是简单还是困难？他们认为很简单，然后做起来呢，好难哦。我要跟各位说，待会这个活动更难，待会这个活动会更难，好，然后有操作过的就看我怎么样来进行就好。接着你就把铁钉拿出来，总共有13根铁钉，总共13。当然，这里我们不是要各位来，待会要表演吞铁钉，那样是很难的一件事情，我也不会吞，了解吗？所以这个过程当中，你一定要开始情境，开始塑造这个铁钉可以跟你我之间产生什么样的一个特别关系。所以你可以用很开心的方式来跟学员互动。那美国 PA 的学员哦，我们第一次去参加的时候。美国 PA 的学员，他第一次我们来参加的时候，他就拿出了这个铁钉，他就告诉我们说，总共有13根铁钉，有一根铁钉会放在这个木盒的中间，剩下的12根铁钉要同一个时间放在这个铁钉头上面，放在这个铁钉头上面，好，放在这个上面，这个铁钉头的上面。铁钉不能够碰到木盒，只要能够维持1秒钟，然后就下课。直的吗？都可以，就是不要碰到木盒。12根铁钉要全部在这个铁钉头上面。是这个一次一个人玩吗？还是他？好，待会我会说，其实它是4到5个人一组，可是这里呢就有很多的关键，待会我一一的都会说清楚。可是最重要的是你一定要把目标。也就是我们要达成那件事的目标要说明清楚，说明清楚一定有一些的流程，那个过程是为了要创造他达成目标的过程当中的一些细节，所以我们就把目标讲清楚，12根铁钉要一起放在铁钉头上面。可是过程当中呢，有几个规则，就是第一个，这里有许多的教官孔武有力的，你不可以使用暴力，你不可以使用暴力把它打弯，打弯以后把它勾在上面。第二个，不可以使用外力，这里有许多的美女的头发稍微长一点的，衣服有线头的，把它拔起来又把它绑在上面，把它勾在上面不行。第三个，我要说尤其是常备役的军人，其实有很多他有一些跟平常的工作有不一样、很特别的地方，就是因为他会隐藏一些个人的实力。我要说，有些的常备役的军人，其实他很会画画的，他很会运动的，他很会摄影的，有些的层面是我们感受不到的。这个地方来讲的话，它有些的功能，我要说，这是我去中国大陆才知道，也就是你们这一群人里面，如果他有那样的能力的，也不要拿出来，就是特异功能。中国大陆叫特异功能，那像欧洲来讲叫念力、超能力，你可以把那个铁钉把它弄弯的那种，把那个汤匙把它弄弯那种。你把这个铁钉把它弄弯了以后，它可以勾在上面。当然，你不可以使用那个念力。第四个，我知道其实中国人很聪明，尤其是各位其实都是那个大学研究所以上的一个毕业。那中国大陆叫本科毕业，通常他们具备了一定水平，你们也是。所以我之前去那个政大的 EMBA 的时候，那一群的孩子，你知道吗？好聪明。他说：“老师。”12根铁钉放在铁钉头上太容易了，他说这个就是好，12根铁钉是不是一起放在铁钉头上面？我觉得好棒的想法哦。可是这个是脑筋急转弯的答案，我的课程没有脑筋急转弯的答案12根铁钉，它一定是木盒放着，然后铁钉放在这里，12根铁钉要放在这个上面，只要能够维持1秒钟就可以下课。然后
美国的训练员啊，他会拿起来以后啊，他会请我们所有人看一下这个木盒，看一下这个木盒。这个机关。对，看一下有没有机关，研究一下。你们当时跟我去美国参加课程一样，很认真的研究这个木盒，看一下这里面到底有什么。但是训练员就会告诉我们说，其实这个木盒没有什么蹊跷，它只是很单纯的装铁钉。所以待会你不要一直很花时间去研究这个木盒有没有什么蹊跷，不用，了解吗？可是各位，你想想看，这个过程就是你要创造他学习的一个效益的一个还蛮轻松的过程。接着你就要把铁钉放在这里。这个铁钉要拿到每一个学员大概1米到1米半的位置，然后放在这里。我们有20个人左右，大概就要放4到5盒。这个时候，一般来讲，助理老师就会出来，然后帮忙协助所有的学员。可是最重要的是，为什么要放在你前面1米到1米半的位置？是我们要创造你离开你原本的环境，到这里学习。可是为什么要到这里学习？是待会我要说明的部分。好，我想问一下，12根铁钉放在铁钉头上面，是可能还是不可能？这是你心里要找的答案。但是我要跟各位说，可能是一种答案。不可能也是一种答案，代表说这2种答案都是存在这个活动当中，你一定要跟学员说明清楚。为什么要说明清楚？是因为你说我们鼓山高中或者是鼓山国中，今天一个国中的孩子，他国3呢，他说老师，我真的不想再读书了，我想要去学做那个餐厅的主菜，我要去当一个学徒，开始学中式料理也好，西式料理也好。你觉得他这样的做法是对还是不对？来，认为是对的请举手。认为要继续读书的请举手。所以有些人没有举手。我要说，其实你们80%以上都认为他应该要继续读书。可是有很多的过程，它没有对错。我举一个例子，我国中2年级的时候，我的同学叫吴丰成，他3年级没有读书，他就离开他的家到台北的海霸王，从一个学徒做起。我国中毕业的时候，我还曾经到台北去找他，很辛苦，在那边只顾一个蒸笼。他说我是新人，只能够顾那个蒸笼，把那个蒸笼把它顾好以后，我才能够去做什么。他每一个阶段都有他的学习，最后做到海霸王还没有倒之前2厨。他现在在台北的某一个饭店做主厨，他已经不再做炒菜的工作了，没有，他的徒子很多，他都是这个餐厅需要人的时候就派2个去驻点，这个餐厅需要人的时候派2个人去驻点，年收入超过1000万。你说读书可以改变一个人，可以改变让他在学识领域、知识领域可以获得更多，可是能不能赚到更多的钱我不知道。但是他那样的选择是对还是不对？他认为我就不是读书的料，我可以及早的，不需要在这里再花时间，我可以去学习我的技能。这也许是他的一个选择，所以我们不能够认为说孩子的选择是对还是错，那是他的机会成本。只有在未来，我们才可以看待说他选择的是对还是不对。有些人他大学的时候，他选择的不是理工科，父母亲要他读理工，可是他选的是一个文组，他可能学的是中国文学文学系，他最后变成一个诗人，也有可能。所以他没有任何的对错。这个活动他讲的就是你在选择的过程当中，你认为可能还是不可能。来，待会所有人可以向前一起参加。但是呢，你如果认为12根铁钉没有办法放在铁钉头上面的，当然你就要回来你的位置上坐。
只要我们大家有共识，所谓的共识就是你认为是可能的，继续做；你认为是不可能的，那你就回做。如果你一开始就觉得它是不可能的，那你连出来都不用出来了，了解吗？就好像各位今天我问各位说，你可不可以环游世界？你可不可以徒步旅行去走丝路？你如果是不可以的、不可能的，那你就不需要花那笔钱啊，对不对？花那个时间去，一定要去环游世界，或者是徒步丝路那个丝路的旅行。所以这个过程是我要告诉各位的。待会你如果想要试，那你可以到前面来，但是这个过程当中，每一个过程一定要重复的让学员知道说，你有没有听过、看过、想过。这个活动曾经在你脑海中有没有曾经出现过？来，有的请举手。如果没有，好，那就上前。你要上前不上前，你可以自己决定。好，然后来操作。可能跟不可能都是答案。我们来去试看看。他说手就碰到他。对啊。好，再来。上面。哎，不错哦，那一组女生，那个美女已经1根哦，但还有11根。是要同时吗？有一点点那种同时连动的时候。哦，这里也1根。是，他说同时，是一直放在同时。对呀。同时在上面就好，不一定要一起放。哎，同时在上面。老师是要同时放上去吗？12根，就是只要12根在上面1秒钟就行，维持1秒钟，不用同时放。你想要一根一根放上去也可以。所谓高楼平地起嘛。这样子。然后再来，再。手要比较稳的啦，我这种手这么手。这个看起来好像架枪。上去。是先歪了，然后再。对，再斜的，再斜，对，这样。这样不是一人拿3根，没有他美国地底下2根，为了不要让它生锈。可能跟不可能都是答案呐，只要今天有共识就可以了。哎，也不错，很好的想法啊。其实我1秒钟我好像太急了，放在中心。一次一排，我们先不要太急了。开后了，要一起放开啊，对啊，一起放开，然后1秒，对啊，对啊。24、6、80。3定会下来。没见过。再抓一个过来，再抓一个过来。1个人2个，抓就先送过来。抓一个过来，这样子。1、2，放。给我12个人。好，一次1个人哦。其实我不需要那个，你的第一个稳住之后，再放宽。可能跟不可能都是答案。只要有方式可以一样才能放在上面。对，你画。3、2、1，对，有点像这样的屏幕那种感觉，移上去。这样它就没有对啦，它这样放上面就没有对。上面再放什么不能用过？对，在上面。先暂停一下。
大小，上面连两个。同时都放在这个桌上，它就对，它有东西。必须要不是好的。我稳住，在哪？一个一个敌，我觉得不太好。来，我们所有人先暂停一下，先暂停一下。我想问一下，你认为是可能的，请举手。那可能就要继续试哦。你认为是不可能的，请举手。那不可能的，其实可以回做了。打我！一点出息都没有。为什么想要试试看？为什么想要试试看？最重要的是，请这里的那个美女教官，我想问一下各位哦。好，如果你们没有那个美国 NASA 太空实验室的无重力空间，无重力空间就是太空人会漂浮在那个空间里面的。如果没有那样的一个空间，你能不能够在3分钟之内放上去？如果可以，继续试。如果你认为3分钟时间不够，那你就回做了，可以吗？因为我们教学有压力，我们总不能够一直放到中午。无重力空间就是没有地心引力，它会漂浮在上面。那就如果你没有那个时间跟设备，那你就可以回做了。谢谢。走。刚试啊！你又来，你该不会举手？我先把你收给你知道。什么啊？对啊。来，还有2分钟。好了。好了，交给郑红啊。你们先去，我电话他这样子1、2，跟上面可以呈现1秒钟1秒钟啊。不是马戏团，拿一个袋子嘛，绑起来嘛，不用手。用外力啦。来，还有1分钟。用外力。我觉得你可以用念力。念力。回来了，重力。好，时间到。接着地心引力就可以了。啊，我想到了。等一下，待会再请你们示范了，你们可以先回做一下。看到了吗？等一下。小人把的啊，一直把你碰到就好，也没有碰到。好，先请回做，谢谢，放着就好。这个活动很容易被破梗，所以你在每一个回合一定要清楚的掌握那个节奏的部分，是因为只要被破梗，其实这个课程效益就会降低很多。哦，来，我想请问一下各位，当我说12根铁钉要一起放在这个铁钉头上面的时候啊，你一开始是认为不可能的，请举手。手放下 ，OK。你一开始是认为可能的，后来去试了以后，觉得是不可能的，请举手。有没有？你到现在为止还认为是可能的，请举手。那为什么不是啊？再继续啊。好，这个是关键，我们要引导的第2个关键哦。好，接着，其实督导那一组已经有人大致上要解出来。哦，我那个谁解出来的，可以协助一下吗？要这么早就破梗吗？在带的过程，老师要这么早就破梗吗？因为我们是教学，不是来进行团队课程，不然这个是一个小时的课。1个小时。对，但是已经有人破梗了，所以那个过程来讲，你不能够把它拖得太冗长。那对你们这一组来讲是不利的，对其他组也是不利。所以这个活动就会特别的要求，有没有人听过看过？
不会啊，就放到中心点就位置就好了，手离开就可以了。好，是。请问一下各位，当你看到这个铁钉架在那个铁钉头上面的时候，心里是什么感觉？想哭。来，一开始认为是不可能的，请举手。刚才一开始，你看到以后呢？哇，好厉害哦！是娱乐节，对，变成演艺可是你有没有想过，说你花了很多时间，一直没有办法完成，可是人家却花了几秒钟时间把它叠一叠，然后就架上去了，而且是一次的就架上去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就是你的心情的转折。有些的参与的学员，他认为说，哦，那个真的好困难哦。可是你只要找到方法，其实它就变得很简单，对不对？如果你的学习是没有方法的，如果你的工作是没有方法的，如果你的领导是没有方法的，如果你的管理是没有方法的，那当然就会像这个一样。可是如果有方法，它就会从困难变简单。各位，你想想看，那根棍子，你认为是很简单，可是做起来很困难。那是因为管理是因为人的关系，人是最大的变动因子，只要把人管好，事情就好了。接着，我们要把那个组织架构能够更标准化，有一个系统性，那当然它就可以从困难变简单。所以探索教育，你一开始觉得它好像好简单哦，它不就是玩游戏吗？可是参与以后，你才会觉得说，哇，有点难。可是当你会学会了其中的关键以后，你就会得心应手，变得很简单。我常常会说，我以前开始投入这个领域的时候，我也是像很多的人看到表象，带游戏很 OK， 我一直翻查典籍，所有的游戏我都尽量的摄取，所以我会很多的游戏。可是这些都让我只看到表象。所谓的看到表象，就是我看到山，它就是山；我看到它是游戏，它就是游戏。可是我慢慢的进到第二个阶层，那个阶层就是我已经看山不是山了。我觉得这个游戏，它可以进行什么课程？即使我在外面看到某一个道具的时候，我就想说，这个应该可以变成某一个课程，就已经是进步到那种看山不是山。可是我相信，真的有一天我还是会回来看到说，其实他看山还是山。所谓的就是它只是个游戏，它真的就是个游戏。可这个游戏会不会在你心里产生一定的影响性？那个不是我能够控制的。这个控制欲是每一个老师要尽量避免的一件事情。铁钉，它的引导的部分来讲的话，它除了要说可能跟不可能，你一定要凸显出来那个可能跟不可能。那当然，有些人认为一开始就认为是不可能的，可是有些人就想说，老师拿这堂课出来，应该是有可能，他不会拿不可能的啊。我去美国毕业一样，我花了800块美金来上这一门课，可是老师不可能说拿不可能的课程来，所以我们一直认为是可能的。我们花了很多时间在这里研究。那时候我们第一堂课，老师拿出来以后，我们大概花了1个小时在那研究，我们应该认为是可能的。后来呢，1个小时到，老师说，因为我们还要进行第2堂课，我们想说，如果这一堂课就花了1个早上，那我们其他课程都不用学了，我们就大家一起讲好说，好，那就到这里结束，我们进行下第2堂课好了。老师就我们说可能还是不可能，我们就说不可能，老师就收起来。然后我们就说，没有答案吗？然后他就跟我们说，那你的答案是可能还是不可能？不可能啊，好，那就是答案。我想说，怎么这堂课那么简单？后来又进行下一堂课，第2天，老师又拿出来了。我想说，昨天我们没有答案，找不到答案，老师就问我们说，可能还是不可能？我们就认为应该是有答案的。第2天，我们花了更长的时间去研究，然后当场有一个香港一个大陆人，那个大陆人很爱面子，我要说中国人很爱面子，他就说，老师，我们没有你们那个 NASA 那个太空实验室，那个无重力空间是可以没有地心引力让这个铁钉浮在空中的，我们没有那个设备，所以我们没有办法完成它。
老师想一想说也对，因为没有那样的设备，就好像如果今天你要你去徒手攀登喜马拉雅山，那你说你没有那样的设备跟环境，当然是 OK 的、是因为你真的没有那样的设备。然后他又说，我可能没有方法，我时间不够，时间不够。老师说，也许是你多花点时间，花一辈子的时间去研究，可能可以让它站起来，可能可以。所以那个时间不够，所以这是要讲的第二件事情，这是待会我要来说明的。第三件事情，当我们花了时间要问答案的时候，老师就问我说，那到底是可能还是不可能？我说不可能，因为没有环境，没有时间。OK， 他又收起来了。然后我们就问说，那答案呢？他又说，那你们的答案是什么？没有那个时间，所以不可能。那就是你们答案。他也没有告诉我们真正的答案。第三天，他又拿出来了，他说这是中国的游戏。我们3个中国人真的就说，那好，既然是中国的游戏，我们3个要再试试看，不能够丢脸。其他的从纽西兰、加拿大来的，他们说那个3个要再试，那我们就再试试看。我就说半个小时就好，半个小时，如果没有办法完成，那我们就放弃。后来半个小时还是做不到。后来他告诉我们这个答案，他说这是中国人盖庙没有用任何一根铁钉的卡榫的过程当中，让那个支架可以架起来。他说这是中国人的游戏，所以我说中国人很厉害。可是为什么我们当时没有这样的一个想法，可以建构这个教学模组啊？我曾经帮全国建筑师工会理事会来上这门课，当时的理事长是李祖原，还蛮有名的一个设计师。那设计的几乎都是建筑师，有很多的建筑学博士。他说，老师，我很难想象，这是中国人建筑的概念。可是，老师，我要说很抱歉，我没有在盖庙，所以我不知道这个理论，这样，因为他们都是在盖大楼嘛。但是这个是可以理解的。可是各位，你想想看，当你看到这个答案的时候，你心里的转折是什么？这才是关键。可能跟不可能，你会不会因为这个过程当中有不一样的感受？这里有3点我要跟各位分享。第一点，就是一开始有些人认为是不可能的。也就是这是我16年来操作的这个活动，我感受特别深的，我要跟各位分享。也就是在你人生的历练过程当中，不管你34年来，或者是48年来，在你人生的历练过程当中，有没有那种特别的想法，是你一开始就认为是不可能的，所以他一点机会都没有？我举一个例子，来，这里有没有读到博士毕业的？有没有？这里。教官里面有没有？那问一下哈，就是那个美女教官，你是古3的嘛，对不对哈？你有没有可能读到博士啊？所以他认为不可能，所以他连试都不试的机会啊，对不对？他连试的机会都没有，你当然永远不可能啊。可是如果你开始愿意读，研究所的硕士在职专班，2年拿到了这个文凭，那你可以再找指导教授看看说，你有没有机会再多阅读一些 paper， 可以写更好的论文，发表国际的一个期刊，然后可以考上博士班了。可是如果你愿意开始做，那他就会有机会。如果你一开始就认为他是不可能的，那他一点机会都没有。你有没有小孩？小孩多大？国中。有没有可能你的小孩当医生？要看他有没有兴趣啊。你有没有想要培养他？他有兴趣的。好，他如果说有，你认为他可以当医生吗？可以。这个就是你有没有想过说，你有没有可能去完成它？你有没有可能去攀登喜马拉雅山圣母峰？可是你有没有想过说，你可以去参加某一个团体，跟那团体开始训练自己，然后去攀登啊？玉山你有攀登过吗？玉山。有啊。那你曾经以前要去攀登玉山的时候是什么感觉？什么感觉？
我觉得它是台湾的圣山，一定要去。那喜马拉雅山是世界的圣山。我觉得台湾就够了。所以你认为是不可能的，那他就永远没有机会。各位你清楚吗？哦，当然，以职场上面来讲，担任一个公司的总经理，那是最好的，对不对？你获得的豪宅或者是名车，那个是某些人的理想。那在军职体系来讲，那最高的当时我们以前就是参谋总长嘛，4星上将嘛，对不对？有没有可能做到4星上将、参谋总长啊？不可能。所以，如果你认为不可能，那你努力的机会都没有。也许因为你努力，可是你不一定能够做到4星上将的参谋总长，不一定。但是有没有可能最起码拿到1颗星？你了解吗？我在写 paper 的时候，老师告诉我说，你可以找出来所有的理论来推翻那个理论。那个理论也许是一个很有名的学者研究出来的。当你找出来所有的对于他不利的，然后不正确的理论，你都会找出来，你会变成这一类型的专家。你找出来的相关理论都是为了是跟他相反的，但是任何事情都有正反两面，也因为你是站在不同的立场来看待这件事情，你会变成那一类型的专家。所以没有任何的对错。今天你及早放弃，就会像我那个同学一样。他认为他不是读书的料，可是第二个我想要跟各位分享的就是，有没有可能在你人生的历练过程当中，因为环境受限，因为时间受限，因为资源受限，所以我最后放弃了，甚至是有人在这里试，其实有人已经坐在椅子上，然后就跟你讲说，同学，不要再试了，我们要下课吃饭了啊。他也很有心，他认为是可能的，你就跟他打断说不用了，不用了。有没有这种状况？就是因为环境受限、时间受限，或者是同侪的压力，你最后放弃了。这是你要值得思考的。孩子也一样。我举个例子，我的硕士班的目前是人资系的高医大人资系的系主任，叫嘉纯老师啊，他以前在政大读完书之后申请到哈佛，可是家里说我没有那么多钱让你去读哈佛。后来他选择德州的农工大学，是美国最便宜但是学术地位还蛮高的一个大学，就去读那所学校。然后读书的时候呢，是住在那个像贫民窟一样的一个环境，一个小女生。各位你想想看。他放弃了我们当时认为很棒、很优质的学校哈佛，是因为他没有那样的一个资源。可是他最后一样，透过他的努力，你看回国了以后，一样有他的一个发展。所以没有那个对错。第三个我要跟各位说的是，这个铁钉让我感受特别深的是，我后来身为一个主管，如果今天你们是身为人的父母的。也就是有没有可能有一天，因为你的一句话、你的一个眼神、你的一个动作，或者是你所做的任何一件事情，影响到你的伙伴，甚至是你同侪的关系，甚至是你亲子的关系。就好像以前我写报告，写完报告以后，我说，长官，他一看了以后，他不满意，就从门口就丢出来了。我们好难过，你知道吗？花很长的时间写了那个报告，结果他从那个门口就甩出来。我们赶快捡起来以后去问学长说：“学长，那这怎么办？”我跟你讲，那个长官的意思是怎样。所以揣摩上意变成我们的习惯性。结果呢，学长修改完以后，你知道吗？我再稍微调整一下送去，OK， 就批一个月，然后各位。当你被丢出来的时候，你心情作何感想？你会不会花时间再去跟你的主观、跟你的长官再沟通？不会。我后来就因为这样子放弃了。可是我们身为将来有一天位高权重了，会不会我们也是用这样的方式对待我们的伙伴？当你有孩子，你的孩子来跟你讲说：“妈咪，